你现在正在收看的是芝麻开门挑战大现场。在我们挑战大现场的系列节目当中，我们为同学们准备了各种各样好玩的现场。我们的现场你在学校看不到，我们的游戏你在家里玩不了，我们的现场挑战的是你的智慧、你的体能，还有你们的团结协作精神。那么今天我们的现场选在了哪里呢？这里属于北京市的一座运动体验馆，在这儿我们要挑战一下同学们的运动能力，还有你的运动知识。那么究竟谁能够在今天五轮比赛之后获得冠军呢？就要看大家有没有做好充分的准备了。那又是谁能够如此幸运来到我们的挑战现场呢？我是柯蜜，我是连汉卿，我是徐振怡，我们是糖果队，我们的口号是糖果最甜，我们最棒，耶、！我叫王继萌，我叫杨方凯，我叫李振鹏，我们是海洋队，我们的口号是海纳百川，永远最强，懂你。听完自我介绍，我发现海洋队很要强，糖果队真强棒，两支队伍都是当仁不让。究竟谁今天比赛的胜利呢？我们今天的比赛一共有五轮，谁获得了更多轮次的胜利会赢得冠军。知道我们游戏规则了吗？明白了。好，第一轮比赛挑战的是两队同学的体能的技巧。我们的第一轮比赛就是对抗大竞技。耶、小伙伴一起唱，我站在台上。对抗大竞技的比赛里，我们为两队都准备了十个帐篷。搭过帐篷吗？搭过。都搭过是吧？没有。反正我自己搭过帐篷，用了半个小时，很难。今天我们不让你们搭帐篷，让你们收帐篷，看哪一队能更快的收好十个帐篷。当然了，芝麻不会让你们打没有准备的战斗，我们已经找到了一位专业的老师，给你们指导一下怎么样收帐篷。现在就让我们学习一下怎样收帐篷吧。其实收帐篷的方法很简单，只要我们抓住帐篷的几条边，将帐篷折成一个大的圆形，然后再将帐篷从圆形折成一个八字形，最后将八字对折后捆绑好，帐篷就收好了。接下来就让我们看看同学们的表现吧。糖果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看看一共捆绑能不能完成啊。嗯。三二一，开始。哦，三个人合伙收一个是吧？对。尤其是那个压的动作要很注意啊。有的人劲儿大，有的人劲儿小，所以我觉得三个人一起团结呢，好一点。已经超过三十秒了，你们的预计是三十秒一个。糖果队三个人合力收一个帐篷，这个策略显然会有一些问题。住啊！完成一个，完成一个，好，就照这样做啊，继续。我一开始想着应该是不会那么难的，但是直接到场。动手操作的时候收帐篷还是有点难的。看来糖果队显然是轻敌了，这收帐篷需要的是技巧，死拉硬拽的强弩可是不行的。收帐篷最关键的一步就是要将帐篷拧成八字形，不过这实际操作起来，这个八字形却不容易拧出来呢。收了几个帐篷之后，糖果队终于找到了一些门道，没想到由于太粗心大意，帐篷没有绑好，一切只能从头再来。哎，有一个开了啊，有一个开了，你们预计五分钟对吧？现在时间已经过去了11分钟了啊，赶快抓紧。一开始没有掌握好，然后所以比较慢，然后中间的时候还稍微好一点吧，我觉得还是比较快的，然后到最后的时候就累了，然后另外然后那个拧那个也不够到位，所以就是老飞起来特别麻烦。还剩下最后两个帐篷了，糖果队的几个女孩看起来真是精疲力尽了，可是这个帐篷就是收不起来，没办法再耽误时间了，大家决定放弃。最后一个，我来。
我想就是自己一个人吃，因为我觉得是，如果要自己一个人吃不好，收的快的可以去帮助那收的慢的，然后这样速度才可以快一点。为了节省时间，糖果队的施静怡决定自己收一个帐篷，这样是不是能提高效率呢？其实好像自己一个人也能弄，是吧？那如果三个人分开，一人弄一个，平均每个人只要包扎三个就行。对啊，我是说这样，他们是还是一起弄啊？可以节约好多时间的话。对呀。好了。好了。可以了。最后一个了啊！最后一个了啊！加油！好，完成。就这样吧。好处呢？好，省事，省就是省劲儿了。嗯，省劲儿了。嗯，你看看，一头汗，累不累？累死了。累了。啊，还行。我不。好，糖果队最终用时15分47秒，我们现在看看海洋队能否比他们用时更少。我觉得男生不会赢，因为他们老是在互相说别人你应该怎么做，你应该怎么做。他们比较骄傲的感觉。我和我的队友试过，好像是1分20秒收一个帐篷。大概我预计能在12分钟左右就能收完了。海洋队，刚才糖果队用时15分47秒，他们采取的战术是三人合力来收帐篷，但中间有一位女生她一个人收了一个帐篷，速度比三个人在一起还快。那么请问你们的战术是三人一起合力，还是每人分别收一个？不是，我们俩收一个，她自己收。为什么要你们俩收一个，他一个人收一个？他长得技巧啊，甚至他力气都比我们俩大，所以我们俩收一个。我们俩各有缺点，不知道怎么完美的把这帐篷上，他自己就行了。而且我们俩可以互补。对，好，贯彻一下这个战术，对不对？对。等于你一个人收5个帐篷，他们俩一共收5个，对吧？一块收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预计时间多少？12分左右。12分左右。好。12分。反正15分47秒之内你们就获胜了，好吗？好。3、2、1，开始。海洋队从一开始就表现得成竹在胸，志在必得，他们的策略和糖果队也有所不同。实力比较强的王希萌单独收一个帐篷，另两位队员收另外一个帐篷，不知道他们这样的分工是不是能提高效率呢？海洋队的王希萌很快收好了第一个帐篷，动作非常快，而另两位队员杨凡凯和吉千恒还在纠结于如何将帐篷固定好。那八字一直折不出来，然后就算折出来，有时候绑线还那个绑不好，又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太急了。然后呢，而且说两个人吧，就是有的弄这个，有的弄这个，就没说好。要不你们来绑这道，我弄那个。好了，来绑这道。加好。王希萌出来。关键时刻，王希萌伸出援手，几下就将帐篷折成了八字。看来收帐篷的方法很重要。而这边，杨凡凯和吉千恒仍旧是手忙脚乱，两个人是越帮越忙。王希萌，你这咋弄的？哎，你我咱也不比他们高，来，你们先弄那个吧。这个帐篷谁扎的？我们扎的。这个不行，是不合格啊！是你搁在自行车后座上，怎么办？就掉了，得重来。人家一个人比你们俩都快了啊！你们现在只用了5分多钟。啊？这么快？对。挺慢的啦。但是这种游戏一般都是越往后动作越慢。我觉得有可能你一个人不止用5个，还要帮助。他们俩现在速度没有你一个人快。那他们还不合格，在那说。当时我和吉江想的就是说，我们俩两个人的力气肯定够了。但是到后来，比赛开始了以后，明显就感觉，
第一个折的还可以，从第二个开始就已经就是已经全部浑身就全都是汗，根本就也压不下去了都。这么长的时间，海洋队的杨凡凯和吉天恒就只收了一个帐篷，可能是着急的缘故，他们连折帐篷的方法似乎都忘记了。你看他们左折右折，来来回回十几次，为什么就折不成一个圆呢？刚才你力气是你可能弄不了五个，就现在他俩没弄出两个来。你们俩人还没弄完两个，人一个人干掉八个了啊！他一个人折了八个嘛，这样的话，如果要没有他的话，估计我们是完败了。现在还在想他为什么折的那么快，但现在还是没有想明白。把它放大点还有吗？现在海洋队只剩下最后一个帐篷了。身上了。加油！好了，够了。累不累？累。累，你俩累不累？也累。累。你俩是着急吧？我俩干嘛着急？我看你俩人也没出汗，也没费劲。出汗了。那如果这轮你们获胜了，下轮你们得帮着王新萌。好，行，没问题。没问题吧？好。好，刚才你们的对手用时是多少？15分11秒。你们真清楚，你们的用时是11分20秒，恭喜你们赢了。第一轮比赛。海洋队1-0领先糖果队，对抗大竞技，你们玩的过瘾不过瘾？过瘾！出汗了没有？出汗！好，接下来咱们继续体力的比拼，怎么样？啊！当然不可以了。第二轮比赛，咱们比的是大家的脑力。脑子？其实是知识。这边有很多跑步机，对不对？还有很多的运动装备。接下来我们就要考考大家。对运动的知识究竟了解多少？马上进入我们今天比赛的第二轮问答大比拼。根据我们的游戏规则。上一轮获胜的先答题，但我想说的是第一题比较难，你们看是男生先答还是女生先答？我看出来了，男同学决定铤而走险，对不对？哎，要有风度。好，我们由海洋队先来回答问题。上跑步机。正规羽毛球比赛里的羽毛球有多少根羽毛？10根、12根还是14根还是16根？请选择。12。正确答案16根，你被淘汰了。注意，糖果队请听题。正规羽毛球比赛里，羽毛球是用什么的毛做的？鸡毛、鹅毛或者鸭毛还是鸽子毛？3、2、1，请选择。鸽子毛。鸽子毛。嗯。正确答案，鹅毛或者鸭子毛。提前好，请听题。我的 IQ 是180的。棒球，它的外表是用一种皮包裹的，请问用的是什么皮？猪皮、羊皮、牛皮，请问是哪种？羊皮。猪皮、羊皮还是吹的牛皮呢？牛皮吧。行了。牛皮，确定？确定，不改了。不改。回答正确。芝麻绝对不吹牛皮啊！好，请听题。现在各个国家产的棒球缝线啊，有很多很多针，对不对？请问到底有多少针？101针、108针还是120针？请选择。水浒有多少个好汉啊？108。回答正确。108好汉嘛。请听题。足球运动是一项古老的体育活动，那么请问中国古代的足球叫什么？脚底还是蹴鞠？请选择。我选择蹴鞠。确定。蹴鞠不是毽子啊。好，回答正确。请听题。棒球运动法定比赛人数最少是多少人？8个人、9个人
十个人还是十一个人，请选择。反正主手是十一个人啊，三二一。十一个人。足球是十一个人，确定啊？不确定。最后一次机会，二一。九个人。回答正确。耶！好，提前好，请听题啊！你觉得你能不能淘汰你的对手？能吧。有没有信心淘汰他？应该有。好，你必须答对这道题啊！请听题：七项全能比赛分为户外和室内两项，那么女性参加的是户外比赛还是室内比赛呢？女性参加的室内。是户外还是室内？室内。你不看我啊？我就选择室内。确定？等会儿，我想你再给我做个动作。是户外还是室内？我室内，我拼了。拼了？啊！你都喜欢在室内，人家凭什么要在室内？户外，你被淘汰了。好，换人。好，请听题：职业拳击手能不能参加奥运会？能还是不能？职业拳击手能不能参加奥运会？能。回答错误。职业拳击手不能参加奥运会哦。咱们看到的奥运会比赛里，拳击手都戴着那大大的一个面罩，对吧？好，你被淘汰了。王希萌、连汉卿，你们分别代表了海洋队和糖果队，这轮的荣誉谁赢，哪队就得分，明白了？好，奥运会的撑杆跳的比赛，那根杆我们能不能自己带？能还是不能？能。能还是不能？请选择。改不改？不改。确定？不改了。获胜的是糖果队。第二轮比赛，糖果队1-1战平海洋队。经过了第二轮问答大比拼的比赛，我们的获胜队是糖果队，再次恭喜你们！你们服不服？不服。好，接下来的比赛要考验的是你们三个人之间有没有兄弟感情，有没有默契，有没有？有。之前练习了没有？练了。练了。马上进入我们今天的第三轮比赛，默契大对决。有。哎，默契大对决，咱们比的是什么呀？默契。对，我们有很多的比赛项目，运动会当中现在需要的是两位同学来表演，一位同学来猜，我们给你们一块很大的幕布，在幕布后面演，所以你们演出来的实际上都是什么呀？影子。没错，影子。很聪明。这轮啊，我们还是不按照过去的规则了，因为你们特别不服气，所以我决定把先比的机会给你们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哪队在5分钟的时间内答对的运动项目更多，就会获得这轮比赛的胜利。听清楚游戏规则了吗？海洋队，请准备。5分钟的时间，答对的运动数目越多，获胜的几率就越大。你们有两次跳过的机会，清楚了吧？好，请看题。注意说话啊！跳舞。体操。踢球的。滑冰。沾边了。冰球，哎，你每加一个动作就有可能增加他们猜测的难度。注意啊，你每一个动作都再做一遍的，看不清。每一个动作都不多余，像两个守门员。小莫，过。拿住，防男子。好，正确。拳击。正确。不，正确。足球。跑步。这明明是扭屁股。哦，剪纸舞，我看出来了，春晚上演过。这干嘛呢？这是。你们还有最后一次过的机会。过。过。好。你要考清楚啊！你如果侧面给他们看，他们有的可能看不清楚。他们最好看到的是你的正面或者背面。跳远啊！你这么跳远啊？一只小跳啊！这个项目男的没有，男运动员不做。男运动员不做。哦，水上花样游泳。他俩这动作像花样游泳。
有这种花样吗？游泳操。芭蕾。啊，有一个趴下了啊，另一个准备站在他身上，但不敢站，然后站在他身上还得一只脚独立，这叫什么？这个不知道。白趴了。三个字。停。哎呀，正确。摔跤。摔跤什么？摔跤的。啊，正确。划船。差点意思啊。橡皮艇。三个字。橡皮艇不就是三个字吗？船动起来。皮划艇。正确。什么？好。三个字。这个比赛中间还有一个工具。工具。哎。比撑那杆短点儿。接力棒。不对，不对。你说的是那工具，我们说的是那个运动。接力棒。正确。他俩已经出汗了啊！你们可抓紧时间啊！你可抓紧时间啊！不知道，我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。不能过了，最后一分钟啊。啊。街舞这是。啊。滑冰。不。他说不对。冰球。跟球没关系。真不知道。看来你俩都不擅长这项运动。嗯，太小了。啊，他说这个地方太小了，这个运动不是在地上玩的。什么？翻船。接近了啊。地方猜对了。他说跟船没关系，但地方差不多。就海上。爸，没时间了。真不知道啊。在海上还能干嘛？游泳。游泳能站着游啊，这叫抬水，还能摆出这种花游泳。时间到，哎，我给你，来，你拿着，我给你比划一下你就知道了。你看啊，这个动作是这样的，然后水一冲过来，海洋队水上运动差点没答对，但是你们在五分钟的时间内一共答对了8道题，恭喜你们。对成绩满意吗？还行，其实估计不太满意。糖果队，你们有机会了，超过8道，你们就能获得本轮的胜利。你们有信心超过他们吗？当然有了。确定？确定。我告诉你们，你们的题比他们难，因为据说你们有5道才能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5分钟计时开始。嗯。这什么呀？这是。快猜啊！快猜啊！快点说呀！打沙包。不对。俩字儿。两个字。中间有个工具。有一个在桥上。啊，有2次过的机会啊！过不过？过。看来他对这个运动不熟，你们的表演没有问题。这就是咱们学校的一个。不许说。不能说好。这个要动作。不能说话。但是不能说可以喊，有喊叫声。做这个运动，他说是啊，我不对。做这个运动，我们一般是啊。开始。蹦极。不对。上面有个东西。有一个灯，对。像那个，这个下雨。第一个说对了。我这是跳伞。正确。哎呦你。篮球。正确。看你要不要面子。对，然后那个黑社会干的，把东西穿针引线的，还行，正确。好，保龄球，正确。这像摔跤，我去，怎么一个人像被绳子绑住了，一个人在摔跤，可以过啊，过啊，还有1次机会，不能过了。这是谁？你这是小耗子，忽悠。快！借助一样工具啊，上学路上。上学路上，然后。不许说话。反正做这个运动的时候，咱们平时也做这运动，但是真正比赛的时候呢，得穿上装备。在公路上不能骑马啊。对，公路自行车赛啊。
滑冰。正确。另一种。比滑冰可能容易点。对。不一定非有冰。有那这干嘛呢？这是叫什么？滑轮滑。正确。小高。袋鼠。这第一下可能跳的，第一下还没第二下跳的高，这个运动很特别。然后呢，身子还能动。这第一下上去就没有第二下跳的高，想想什么运动？啊，在什么地方第二次还能比第一次跳的高？哇，太准了！反正是在什么地方，反正小时候我们都玩过这个运动。时间到，这个你看，我帮你们讲这个动作怎么表演啊？这个动作应该这么表演，你看啊，这样的啊，这个运动是这样的。这是咋了？知道什么了吗？不知道。我第一个你表演的这张床，我在床上睡觉；第二个我在床上跳。哎，对了，在这轮比赛竟然出现了这样的结果，以前从来没有过。默契大对决，糖果队也答对了八种运动，两个人竟然打平了。所以我们要看的是下一轮的比赛究竟能否分出高下。马上进入我们的第四轮游戏，智勇大较量。耶！第三轮比赛，糖果队和海洋队2-2战平。那考察的就是你们的辨析能力。我们为你们请到了5位体育小达人，接近专业甚至职业的水准。他们虽然年轻，但是都有多年专业训练的经验。你看，服装都很到位，道具、装备也很全。这几位分别，他们擅长的体育运动都是什么呢？大家好，我叫李泽宇，今年11岁，练拳击已经有6年了。怎么样，我的拳头厉害吧？大家好，我是金靖，我习武7年，我是武当传人。你们相信我是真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刘新年，我练习击剑3年了。我是全国业余重剑击剑联赛冠军，不过你们相信吗？小达人有一个是假扮的，两队同学能够猜出来他们谁真谁假吗？接下来你们每一队对每位小达人可以有2次提问的机会，通过你们的提问判断出这5个人谁说的话不是真的。你学武术的时候有使自己受伤过吗？肯定有，有时候练得不好还会被老师打。请问武术都分哪3大派？其实现在呢，分派就是不是很明显了。嗯，就像我是武当派，还有少林派，还有一个峨眉。不是，还有峨眉是吧？峨眉主要是3大派。有人还想再问是吧？
你可以问我，但是不能问他了，这是我们的规则。你平常都是用这个球吗？我能检查一下这个球吗？就是平常我们分五个器械，就是大部分时间就是我们训练的时候，后半场就是都是我们用四个器械来分着，每一个器械都有一套动作。他主要是想检查一下你这球，可以能给他看一眼吗？好了，看完了，你说看看，别说摸摸。奥运会体操和艺术体操有什么区别？艺术体操是分五个项目，然后就像手里有带器械的这种，然后体操就是那种比如说单杠双杠那样的。请问拳击打到哪个部位算分？我打到腰际以上的正面或者侧面算分。我想摸摸他，检查一下有没有。那检查一下他有没有肌肉。哎，你们来比划一下，我这个算不算肌肉？好硬，太大了。我这也算肌肉，但是我可没练过拳击，我确实肌肉很好练，你只要练健身器械就可以练肌肉。著名的拳王都有哪些？至少说出两种。两种啊，至少说出两个。两个男拳王，女拳王。两位。简单了。两位。有泰森，有阿里，还有。好，不用了。人家说什么说俩。刚才你说你是练的是场地障碍赛，那请问你在初次就是一开始刚练的时候有没有掉下过马呢？我摔过，至今天为止已经摔了11次了。你能说一下你摔的最厉害的一次经历是什么吗？是我从障碍骑着马驹跳了。然后我从上面周下来，是从这儿到这块整个肌肉拉伤。请说一下障碍赛的主要规则。规则呢，在马下的必须穿白马裤，带着鞭子，然后头盔是必须戴的。然后比赛中想弃权的话，直接把鞭子或头盔扔掉就行了。怎么样？这拳给大家演示一下，怎么样？让这马不聚跳，好吧？一出来，现在我已经前面有一个杆啊，我准备聚跳了，怎么办？有的都是拿鞭子，真抽啊！怎么了？拿鞭子抽，或者是腿上的马刺。今天我没带，就在这块有个刺，这块是放马刺的地方。哦，可以加马一下是吧？什么刺马？扎马。扎马一下。哎，那我想问一下，平时在比赛当中，这些方法是主要的，还是说之前和马处好关系是主要的？处好关系是主要的。请问击剑，你这个剑击到对方的哪部分得分？这得看剑的种类，花剑呢只有上半部分，不包括头和两个胳膊。那重剑呢是全身，配剑是上半部分都可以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击剑不可能。为什么？对吗？这是什么原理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刚才把那个球抛来抛去的，所以我也觉得这是抛的。哎，究竟谁真谁假呢？同学们，你们有5秒的时间做出最后的判断。5、4、3、2、1，请选择。首先，我们有武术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还觉得他没有精气神。你有没有精气神？因为平时跟你们说话的时候，那样的话比较凶，会吓到你们。然后我练的时候比较。再瞪眼3秒钟啊！用眼神杀掉他啊！3、2、1，想笑，哎，没憋住，确定啊？武术不改了啊！不改了。好，糖果队。我们队觉得是艺术体操。原因？因为他就是平时都戴着眼镜，然后就是应该比赛的时候不戴眼镜的。我觉得他，我们队觉得他戴就是摘掉眼镜可能会看不清楚。哎，据我所知啊，有一些运动员，比如说像刘璇呀、郭晶晶啊，他们都有近视，他们运动的这些项目也都和优美有关啊。那么艺术体操的运动员能不能近视呢？应该说不能，但是就是有的时候吧，他接球之类的，他不是靠眼睛看，有的时候是靠感觉的。是没什么的呀，但是他刚才不改了，是不是？不管怎么解释，不改了。艺术体操，武术，好，接下来
就是揭秘的时刻。我数到三，哪位演技派，请你向前走一大步。一、二、三。你这步有点大，你再把那俩拳击套碰一碰，我看看，使劲。你确实练过拳击没有？我没练过。完全没练过？完全没练过。那你怎么演得这么真啊？就是老在电视上看奥运会，就能学出拳击来了。看惯了，然后就自然就会着。由于李泽宇的优良演技，这轮两队都失败了，没有得分。但是你们同时也得罪了两个人，就是我们的武林高手，还有艺术体操冠军。哇，人家两个都是货真价实的真刀真枪的真刀，真的有本事，让武林高手给你们展示一两个动作好不好？哎呀，鼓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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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抽到我了，行了，说呢，你说你假装练家，干嘛抽我？哇，这下看出真假来了吧？两队都没得分，我们的比分依然是2-2。那么究竟谁能获得今天的冠军呢？别着急，马上进入我们今天的最后一轮决胜局，创意大测试。第四轮比赛，糖果队和海洋队依旧2-2战平。创意大测试，请看芝麻的购物车，有点小，但是同学们的足够大。给你们准备了两辆购物车，是为什么呢？在这轮比赛里，我们要比的是以运动为主题的一幅画，但是不是用笔画，而是用东西摆。东西就是在这里我们能看到的，你们都可以选。但请注意，要以运动为主题，同时我们的三位队员必须都在你们自己摆放的画里。你们可以是画里的主角，也可以是画里的背景。在这轮比赛当中，20分钟的时间里，谁摆出的画获得了更多大众评委的青睐，就会赢得比赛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你们有5分钟的选择物品的时间，做好准备，5分钟计时开始。小伙伴海洋队的主题就是海洋，他们现在要找的东西自然是和海洋相关的，所以他们的第一件物品是沙滩排球。那么海洋队的第二个目标是什么呢？原来是冲浪板，看来海洋队是准备到海边冲浪啊。最后海洋队又拿起了跳绳，不知道这个做什么用呢？一个拿了我费用用。相对于海洋队，天生购物狂的女生可是一点都不犹豫，拿了足球，拿篮球，看来他们是想开展一场球类的比赛。接下来，女生的购物车里又添入了滑板、毽子、跳绳，还有头盔。可是女生并没有打算结束这场疯狂的购物。最后一刻，终于找到了他们的篮筐，看来这场疯狂运动会终于可以开始了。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差一步，快来，不算你们犯规啊。我的购物车实在太小了，只能装下这两样东西。结果想找一个我们戴的帽子，发现这个还是有点小。哎，你们两队都挑完了？挑完了。糖果队挑的挺满的，我要问一下，你们挑了些什么东西，都有什么用？我们挑了篮球，然后就是一些球，然后还有那个滑板。我们的主题，我们这届的主题是翻滚吧，糖果。糖果队装了满满一车，对吧？嗯。我也装了满满一车。我们再来看看海洋队，看上去是满满一车，拿掉一样东西之后，他根本还是一车就一样东西。
想在沙滩上一边沙滩一边海，然后呢他就做一个潜水员，然后呢他就抱着冲浪板准备下海，我在打沙滩排球，这个是他的鸭腹，然后下面还有管。你们拿的东西还真不多，那我这儿有一个头盔，一个篮球，你们要不要？我要，我要头盔是吧？哎，反正我也带不上，给你们了啊。好，你们究竟是单刀直入，选择了很少东西的海洋队，能够赢得更多评委的青睐，还是拿了一车东西，五颜六色的糖果队，获得比赛的胜利呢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倒计时十五分钟，计时开始。我们这个主题，因为我们是海洋队嘛，所以我们就想弄点跟海有关的，然后就是在沙滩和海。地上做这些动作能做到一些就是日常生活中直接跳，因为不可能翻滚的那么快，然后也不可能做出那些高难度的动作，而在地上就可以做出那种动作。两队都已经摆好造型了，现在评委我也给你们选好了啊，找好了。现在我们请两队的代表给我们介绍一下，你们究竟摆的是什么主题？我做的呢就是一个我正在投篮球的一个姿势，然后而且是比篮球飞得还高，比篮球框飞得还高的那种感觉，就感觉飞起来了似的，然后去投那个球。然后呢？他呢做的是就是腿踢得特别高特别高，然后把这个球从他的头顶上这么飞过去，就是这么一踢，然后球这么飞过去，可以练出他的舞蹈功底。啊，全都是一般人做不到的动作是吧？他这是什么情况？他的这个是他正在玩这个滑板，然后他玩这个滑板呢，他是踢得跳得特别高特别高，然后那个。然后脚离滑板，然后正在转圈的，正在翻滚的那个过程。好，你们表现的是什么主题？表现的是我们的主题的名字就是翻滚吧糖果。翻滚吧糖果，糖果队的仨人都翻滚起来了。我们看一下三个人最后摆出的都是什么造型。好，希望评委们记住他们这高难度动作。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对手海洋队。当时一看他们摆好，再一看我们摆好之后，因为他们当时是用毽子和跳绳摆在花边上嘛，啊，一看他们摆的，一看我们摆的，我们感觉好惨，那种被雷轰的感觉。没事，我陪着你，那你给我介绍一下你们两位队友，他们俩都摆的什么造型？王旭恒是，他是摆的沙滩排球，然后这个吉天恒呢是准备冲浪。好，那么你们的主题是什么呢？美丽的海滩。美丽的海滩。好，评委们，希望你们都已经看到了两队的努力，接下来就是投票的时刻了。六位同学，请闭上你们的眼睛，评委们，请投票。
闭眼睛啊！那时候投票呢，我就把眼睛偷偷睁开，然后看那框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可能会输，没有特大把握，所以如果我看到球比较多，我就特别高兴。现在两队的成绩就在芝麻的手中，我们看起来啊，球差不多。我们一共九位评委，每队获得了五票或者以上，就会获得比赛的胜利。来清点一下票数。105。糖果队一票，两票，三票，四票。海洋队一票，两票，三票，四票，五票，获胜的是海洋队，恭喜！因为我觉得我真的不觉得我们那个比他们那个好，我也不知道吧，我觉得我们应该不比他们哪差呀，我们艺伎的应该会比他们好一些，可能就是颜色搭配的吧，因为他们那边基本是一色的蓝，然后我们这边呢，我们是想啊，糖果不是五颜六色的嘛，然后结果我们就做的比较花，然后可能就看着不太清楚吧。最后一轮比赛，海洋队3-2领先糖果队。经过了五轮鏖战，今天的比分很奇怪，3-2，有一轮打平了，有一轮没分。哎，首先我们的糖果队表现得非常出色，尤其是最后一轮啊，三个人摆的姿势都很难，对不对？少了一票，但是成绩是要肯定的，恭喜你们获得了今天的第二名，这是证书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不客气，今天的冠军就是以一票的优势获胜的男生海洋队，恭喜你们！你的功劳很大啊，一个人弄了八个帐篷，来，差点记错了是吧？那你的功劳是什么呢？没有。你怎么不好意思说你第二轮第一集就被刷下来了？好，看来这三个人还要经过很久的磨合才能够分享这个第一名。我要问一下六位同学，今天你们来我们的挑战大现场开心不开心？开心。有没有收获？有。学到知识了吗？学到。出汗了没有？出了。下次挑战大现场你们还来不来？来。怎么样，我们的挑战大现场就是这样，在特别的地方给你不一样的收获，我们的现场已经为你做好准备，你敢来挑战吗？今天的盛开门挑战大现场就是这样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走牵你的手，芝麻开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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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和